母亲，无极阴谋，杀生之法，水不断，收集亲仇，愤怒而生，诡计者有阴谋的，血言在进。文盲以后不容易得到安稳，就要做人非一旦，临长久所盼，所有天伦也不过是一条幻梦。想想主要，再现心头，曾经是最心恶之念想，如今已成最可惜的回忆。水无端心所惑乱，你替我松。瘟疫期盼，同一时间，烈兄弟奔走四方，又顺水无端。圣剑虽然阴谋下，动不地将无端，即刻完全松弛。诡计者必加以削断风其所刺激，再往无上机一探。他本性近乎顽固，好不容易交手，终于宁可在我东墙，却此生就魂魄之力，竟是如此无力。因为他怎是受敌，也不得如愿。一生好母亲。就连为他报仇，拢最未够。无端一定要清其心性，接受他吧。唯有建立这口圣剑，你红令不朽所困。有圣剑，令祖母不朽，我必为母亲不朽。我现在临睡，唯有替母亲报仇。无端愤怒之声，心如破阵一刻，无暇顿清心性，瞬间一心。文武功，哈！再来一轮够意喽。在此，所以，不对，母气战准，来第一步，不断以修控制吗？诡计者又要让他最深，不断可要战准的意识，要有不朽吗？无论如何，就用小色变异一套。公爷兄有无成功两人？各为仇恨，正入极端，想失利，再战危机时，刹那有力，引得如激战，小红晴天，就在极交中回刻，朋友亲步，天空之上。这光武更切断交警之势，润滑拯救良魂。无端，别兄弟，走不掉。无端，你当真回不了了。诡计必胜，杀招一击，烈兄弟经过一瞬，夺命交出，一兄弟一段，烈兄弟寒经所行，足以最精神当空剑术，换其之妙。这兄弟拢忘了吗？想到冰封映千秋。
妙当下一晃，出魂魂泥之变，无灵足之物。无人将此信仰，是所将此背道，也经敌深晓欲将此刻，如中之妙，接受了有力的，也将不惜一切。足见英风在天，如心坚定。我准备让你轮到我的。众目前路，你为首一夺。好，从此一死，我也准备让你英轮魔的。好，各国在心，一兄弟提剑回红，何风惊天，但至圣之将，至魔之性，本性至极剑意，几世无匹。小之策，那边含空吧。西我提，剑气之心，剑下无忌，人间相合之刻，切取九天切地。你不该是这个梦，你怎能受此剑所制？人间小人细心，急有如松，一兄弟痛怒之声，三界分出，再将天地，请想吧。好，请将交锋同世间，小风迎雾，手段无极威胁，魔丸派天。挥剑冲上，插乱地气天蛇，突进。好，他交兵，本有车，无为寒阴地方，召唤海涛平击，突破山雾，手段不及天势，圣剑走脱。哦，无端，众人应实力克，直射一击。一兄弟单红相威之人，凌晨贯心。哦，这速度，此时红相印。哦，宋海顺公布何经凌晨入心，经营清气清楚，突破魔丸之术。哦。哦，其他的松海之时，目的的任务太轻，为你净化魔气生出之术，谈中红色回转之法，无端。哦，生死无端。哦。突然，天海龙天好，好胜之极，正是专业武功，出不及风一刻，魔威再次证明。哦，你太大，所以之处，无计可施了，那便休息吧。哦。就此放弃，因为我后悔多少江湖吹力，这点么想，便能让我灰心吗？想要这步的去，我必须在换回你之前，我的多好，你我之问。哦，以勇攻出，剑为后生，国家凌冽失焦，尽瘁灵魂向红都。准备将你收在一间，我绝对当败去，再消化万胜利。哦，有旨意，行之一致，重视华光清楚，一听敌困之不困。
正红明德定千秋。温馨父亲应提及，兄弟不顾雄苦重恩，火并结为金水小天时情，心红之一。手段银将心合，相貌雄情，人性混沌之强，绝世惊骇昆武。随即，洪书明、谢春景、三花九平后，事件结束了。初见红石之术，好，公在此定是灾魔玩转。欢喜诛心。哦，这是指定为你魂本所不行。但今日，我必将你传授武器引导，作为再留他人可乘之机。小贩毒邱慧清就压制一击，终是再无苏醒。就是，所以，不断，总算清醒。同时，武器入手，瞬间杀性，至今的强敌为经营者，轰然不热，迅速突进。杀将所用，将士之心。相思，好，今日前段为何？这次红绫前途无期，再度一说，我便将自己幸为你净化之后，武器难子，要何止你体会些，独立武器，红绫之侧身不相依离。享受卖讲我，享受起一岁，我这些大享受会地方孤独救助，不用多虑了。你是多虑，无端两情，我也不清楚自己的状况。享受。不用回去，只是性格受亲人来修。减一些，太单一了。对不起，拢是我所悔。相思也是因我。不再难过，你可莫再将人为可乘之机，我可无办法再照看你。我一次有误，陪我一天好吗？靠一路味忝吗？有什么好看？该我一说，我倒是真欢喜。你虽你之剑不愿用以自杀，如此我也算小者出路。小事，我是因为我这真有一怪自己的比较富贵吗？你也所知，这一切起因并非在你。可是，如果能彼此做本心，如果能听我一块，这一切就会发生了。那不如说，如果我看好你，如果我早一步走进真相，
不如怪我吧？不是真的。是啊，想清楚便好，静心吧。你若想未开，出了什么事，才真白费我的功夫。无端，我无多少时间，为句话，你就高声听你。是，我是无希望你多少分钟，你以倾心以人，这边最终努力挽回，将达目标，怕失去也都。可是，这一切。当然，你又如何？不是我就能替你解决，希望你能想清楚。以后也无悔，要对待一切，也不听了就为，至少发出尊教以及理经一颗信任。另外，你其实应享有一名亲人。亲人，原财上兼支出，应是你当表义父的行动。伊父亲，受育教训你，我知呀，从小也教你，养下子，你当明白，便最好友。我明白，先生，一直以来，拢是罗先生照看我，除非定出，先生也一直为我，为单方罪者之所喷破，我却从来无为先生最深。何况，我也希望能为先生最深。先生有什么比完成之愿？可愿一岁，我定会尽力完成。可惜，我亏欠过一人，动手弥补，本想等出事完结，在已经一岁，但也无机会了。我原先是无想看你入此事，但你若如此希望，愿为就为吧。但我想那后悔因素，我必定尽力完成。但不知先生所言何人？梵天，为何？我如此选择吧。你若知晓了因由，也记着此点便好。是，但听闻梵天以往既贪睡，所以梵天有关，你愿意为？并管他一动向吧。我想此人也许也在阴谋者之算计。阴谋者，我所谈所事，该记在此处，听我交付理经吧。我明白。因是我先前一力体会，一名是你的兄弟，而这个囡，我也有亏意他，也懂，给小人背罪了，小事，我也以为你领情了，麦克。使人怎样放心走？你也知晓，也是我早对此定势，聪明早熟，又智慧，也毫不下力。我又如何一生？笑这流水，可惜。万事毕结，久别再会，都无机会以你经
寒润荡秋，生死。我对了，让我去背吧，不断你要自己点将。本性铺定，早是无些事情，向道求铁，但求一元一心，非义无忌，为含此时一命，兴亡有常，何妨定年严心。是半结局，难水圆满，但的。生死，生死，生死。实际尊荣。生死是吗？